新加坡的鞭刑有多恐怖？只要三鞭子下去，90%的人就会痛到休克，能扛过六鞭的堪称凤毛麟角。就在今年的9月19日，新加坡的一个伴郎因为在新婚夜性侵了新娘，被判处了7年监禁和6下鞭刑。然而相比这7年监禁，广大网友的注意力却都在这6下鞭刑上，纷纷留言表示这个伴郎恐怕会一命呜呼。对于这种刑罚，有一些囚犯就谈之色变，他们表示宁愿多坐牢也不愿承受鞭刑。鞭刑真的有这么可怕？进入现代社会，新加坡为什么还要保留这种野蛮的肉体刑罚？众所周知，新加坡是世界上犯罪率最低的国家之一，除了经济发达、政治稳定外，这还得益于其严格的法律培养了公民的守法意识。新加坡的许多律法都让外人大跌眼镜，比如未经主人允许就乱蹭 WiFi 会被视为黑客攻击的行为，最高会被判处10,000新元的罚款和3年监禁。卖口香糖也是违法行为，最高可判处2年监禁以及10万新元的罚款。此外，自杀也不行，如果有人想死但是最后没死成，警察可以把他告上法庭，他可能会被判处1年的监禁加罚款。还有公共厕所用完不冲水也是违法的，会被处以500新元罚款加鞭刑，所以不冲水的后果很可能会屁股开花。在这些处罚里，最受争议的就是这项特色刑罚鞭刑。可能在很多人看来，不就是挨几鞭子的事情，小时候又不是没被爸妈打过屁股，这能有多恐怖？然而新加坡的鞭刑远没有大家想的那样简单。对于什么样的人群犯什么样的罪，挨几鞭子用多粗的鞭子，每一鞭下去达到什么样的效果，新加坡法律都有严格的规定。首先，鞭刑用的可不是那种让有些人兴奋的小皮鞭，而是一种特制的藤条，长约1.2米，宽约1.3厘米，相当于人的小拇指那么粗。在行刑前，藤条会被放在清水中浸泡一整晚，使其充分吸收水分，增强柔韧性。官方体贴地表示，这是为了防止藤条断裂，目刺扎到犯人的肉里。副作用则是疼痛感会增加那么一点点。而且为了增加犯人的用刑体验，行刑的人也是精挑细选，他们的共同特征就是都有一双麒麟臂，个个体格健壮，人高马大，有很多还是退役的特种兵或是搏击运动员。为了抽鞭子抽得更专业，他们需要系统的学习人体组织生物学、力学等知识，做到打不死人的同时把人往死里打。正所谓台上一分钟，台下60秒。在正式执行鞭刑前，行刑人还会用模特练习手感，力求让犯人在清醒状态下体验最大的疼痛，且分布在不同的位置，并留下永久的伤痕。这团队看起来挺专业，鞭刑听起来也很刺激，但不是所有囚犯都有资格体验。新加坡大约有30多项罪行会被判处鞭刑，而且一般是作为监禁的附属品，也就是坐牢的时候赠送的。贩毒、抢劫、强奸这样的重罪肯定可以体验，除此之外，一些较轻的罪行也会波及，比如在公共场合刻字或者乱涂乱画、非法持有匕首刀具、签证过期、非法滞留超过90天等，只是在抽打的数量上会有所差别。所判处鞭刑的囚犯在性别方面也卡得很死，他只针对18至50岁之间的男性，女性不会被判处鞭刑。在行刑之前，囚犯需要经过严格的体检，确保他们没有高血压、糖尿病、心脏病等。之所以设置这么多门槛，是为了避免在行刑台上出人命，毕竟鞭刑的目的是为了惩戒，而不是为了杀人。前期准备工作完成后，就进入了万众期待的执行环节。行刑地点会设在监狱指定的鞭刑室，监狱的最高长官和医生会在现场进行监督，外人不得进入。犯人会在行刑室排队等候，而这个等待的过程无异于是一种心理折磨。你会听到皮鞭落下的声音，接着是其他受刑人的惨叫声。囚犯会被固定在一个类似高脚架的行刑台上，赤身裸体，身体向前呈90度弯曲。行刑者会在囚犯的臀部四周放一块开口的软垫，防止误伤腰部、脊椎和大腿，顺便给犯人最后一次尊严，也算是一块遮羞布。在技术官发放口
口令后，行刑人会抽出在清水或者消毒液中浸泡了一整晚的藤条，鬼哭狼嚎的时刻就开始了。他们不需要考虑犯人的年龄或罪行的轻重，对谁都一视同仁，每一鞭都保证最大的力度，还要打在屁股上不同的部位，并巧妙地避开已经严重受伤的地方。而且每抽打一鞭都要留出30秒左右的缓冲时间，让囚犯感受到真实的疼痛。这段时间对于犯人来说堪称度秒如年。通常情况下，一鞭子下去，包管犯人皮开肉绽，哭爹骂娘。三鞭过后，90%的犯人就会疼到休克，能连续承受6鞭的那都是人中龙凤。既然这样，那最高规格的24鞭岂不是要把人打死？其实这种情况完全不用担心，因为现场会有专业的医务团队，每打一鞭他们都会贴心的诊断犯人的伤口和精神状态，以确保囚犯的身体状态能够承受下一鞭。必要时，医生还会拿出专业的设备为犯人进行心率监测，如果犯人在执行过程中昏迷，鞭刑就会暂时停止，犯人会被送到医院抢救。不过这并不等于行刑就结束了，鞭数是一鞭也不会少的，等到养好伤后咱们再继续。行刑的过程已经痛苦难当，但最煎熬的其实是养伤的阶段，时间要持续10天到1个月。屁股开了花的囚犯每天只能趴在床上，动一下都会疼痛难忍，而鞭刑后留下的疤痕则会伴随犯人一生，就像古代犯人头上的标记一样，成为屈辱的象征，在社会上遭人嫌弃。有鞭痕的人不能服兵役，结婚的时候女方家庭也会介意对象是否有鞭痕，因此受过鞭刑的很可能要打一辈子光棍。由此看来，鞭刑不只是肉体上的伤害，精神伤害也会伴随其一生。这也就是为什么新加坡的犯罪率极低。作为一种古老的刑罚，鞭刑曾广泛地存在于历史上各个时期和地区，毕竟打屁股是古今中外人类共同的爱好。但是进入现代社会后，只有新加坡等极少数国家却依然坚持保留这种肉体刑罚，而且对本国人和外国人都一视同仁。1993年，一个叛逆的美国小伙来到新加坡留学，他在美国的时候就经常偷东西破坏公物，对此老师也只能教育一下，拿他没办法。但是新加坡可不惯着他，有一次他将小区里其他人的汽车轮胎扎破，玻璃敲碎，还在车身上进行涂鸦，结果被判了4个月监禁和12下鞭刑。判决结果传到美国后，美国的民众都觉得鞭刑极不人道，提出抗议。时任美国总统克林顿亲自出面为这个熊孩子求情，新加坡方面为了尊重美方的意愿，于是将数量减少到4鞭。即便如此，这还是招致美方的不满，引起了一场外交摩擦。实际上，除了新加坡政府，民间也大都支持保留鞭刑，认为这是震慑罪犯的有效手段，能够起到很好的教育作用。对于各位小伙伴来说，新加坡的法律虽然严苛，但是好在透明清晰，只要不主动触碰法律的红线，一般人也不会有机会体验鞭刑。喜欢的话一定要关注点赞，届时就和大家一起看更大的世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